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在百毛之中受汉译的免费 YouTube 频道。今天晚上呢，依依就分享一个鱼腥草黑豆的养生的茶水。这个包起来非常的简单，黑豆呢我就准备了40克，鱼腥草准备了400克，这样子。鱼腥草呢要用清水呢清蒸10分钟。因为呢，那鱼腥草买回来也是很脏的，要蒸一下呢，就会那个水就会有一些沙之类的东西，这样子的就会干净很多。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清洗好之后，所有食材清洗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放在这个2000毫升的水煲之中，然后用中大火煲滚。然后再转小火煲上45分钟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放一片糖进去做一个调味。这个糖水呢，这个茶水就非常的好喝的，喝起来非常的清甜。鱼腥草呢，它这个就是说是天然的抗生素嘛，对刚刚复原之前养了之后复原的时候呢，状态的时候呢，煲来喝呢是非常好的。比如说你喉咙痛啊，声音嘶哑呀，它有镇咳平喘的功效。鱼腥草，然后黑豆呢有祛湿啦、去水肿啦、补肾啦，然后有润发的功效之外呢，它还有美艳、抗氧化、抗衰老的好处。总之呢，这个汤水呢，这个茶水呢，大人小孩都可以喝的。因为呢，鱼腥草呢和黑豆呢，黑豆有对补身体也是非常好的，然后呢，鱼腥草是偏凉的，然后这样刚刚温和好，就是说大人小孩都喝了非常。它黑豆呢还有通便的功效，对帮助消化也是非常好的。比如老人小孩嘛，他们有时候消化系统就不是那么好嘛，然后排便也不是太好嘛，然后呢喝这个汤水，就是喝这个茶水是非常的养生，非常的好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必须要超课介绍这个茶水，所以说呢，大家呢一定要记得收藏起来了。收藏的时候呢，记得帮依依按下订阅、点赞，这样依依呢就是会非常的开心的。谢谢你们的支持和鼓励哦，非常感谢哦。我们呢下期见，谢谢大家。